那说说我这个衣服的编织过程啊，其实在这之前呢，各个细节的编织视频我已经陆续的给大家发出去了，所以呢，今天我就简单说一下整体的过程啊。首先，我这衣服呢还是从领子开始往下织的啊，从领子开始往下织。这个呢，织的方法呢，这回没织落肩袖，织的是平肩袖啊。织的平肩袖，完了腋下加针，最后呢，整个的按照自己的身长织的。我先跟大家说一下我的针跟线啊。我这件衣服用的针呢，用了两种针，一种针呢是织身跟领子，还有一种针呢是织的这个边儿。织正身的针呢是 4.0 的针啊，我用的是这种 4.0 的循环针织的。织的这个边儿呢，用的是 3.5 的针织的啊，稍微细一点，这个是边儿的针。针呢就是这两种针，我这个线呢是用了1.5斤的线，这个线呢是什么线呢？叫骆驼毛，我也是第一次买这种线啊，我觉得这个线挺粗的，大家可以看看那个什么，我给大家比划一下啊，挺粗的，那我给大家绕在这尺寸上，你看，看出它的粗细了吧？它比较粗，用4.0的针织差不多。这是针跟线，这个1.5斤的线几乎是一点没剩下啊。织到最后剩两个袖子的时候呢，我是按照分量织的这两个袖子。比如说剩3-2线，我这只袖子织1.5，另外一只袖子织1.5，按照线来织的这个袖子的长短啊，不是说按照我这个具体的测量袖子长短织，是按照线织的这个袖子啊，这个是线。再有一个，我这个衣服整体的这个身上这个织密度呢是，10厘米24针算的，那就是1厘米2.4针，按照这个针法密度来进行测算的这件衣服的尺寸。我这从上往下织，首先肯定是织的领子啊，这个领子起的是100针，为什么起100针呢？首先我们拿一皮尺量了一下这个领围啊，因为它是开身毛衣嘛，开身毛衣就根据你自己要的这领围的大小，你自己围着脖子量一下，你想大概这个领子在什么位置合适。量完以后这个尺寸呢，你再根据你的密度，根据你这个领子的这个，如果你像我这是1厘米2.4针，我就按照这个密度去算了，因为我这个上身的针跟这个底下的针是一样的。同时这个衣服呢还要测量几个那个维度，一个呢刚才我跟大家说了，首先第一个就是领子的维度啊，因为你不能按照头围去做，一定要量你的领子的维度。第二个呢就要量肩的宽度，你织完领子以后你要加多少针，这个要量出你的肩的宽度。这个量完宽度以后呢，我建议大家呢在你测量的基础上呢再减掉1到2厘米啊，因为它这毛衣有弹性嘛，这样可能更合适一些。第三个维度呢就是你的胸围，因为你到腋下加针完以后呢，你要知道你最后加到多少针合适，你的胸围合适，这个是你的这个胸围。重点这三个尺寸一定要测量啊。至于身长袖长，从上往下织的好处就这点，你可以随便织，根据你的线或者说根据你自己喜欢的长度去进行编织，一边织一边量就可以啊。换针用4.0织的啊，建议大家还是换针织。织完这领子织的是双层，大家看我里边这一层呢用的这黄线呢是稍微细一点，这样呢它领子就没有那么厚，所以呢我就织的是双层领啊。领子你要织单层，我觉得大外罩单层领子有点太薄了，所以呢我就织的是双层。这个领子起了100针，起完100针织完领子以后呢，领子的分针呢我是前头啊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前因为我这个两边不挂着这边吗，看啊，这边从上到下挂下来的，就是你分针的时候一边留7针，这一边留7针搁一边，因为它最后这儿重叠的嘛，你就假设这7针，因为前片稍微宽一点没事啊，完了剩一边留7针，剩下的针数几乎就是前后一边一半吧，就是我这个后片是44针，后片44针，剩下的前片就分在这两边了，就这么分的。肩宽38厘米，那我肩宽38厘米呢，整体的就是38乘上2.4，就是肩宽整个应该是90针，
九十针的话呢，我刨去领子的针数呢，剩一针数就分在两肩上了。分在两肩针上以后，我就往下织，往下织。那么我这腋下加针怎么加的呢？你同样，你我想织一百厘米的胸围，那么我一厘米2.4针，一百厘米呢就是240针，对吧？240针呢，我前面上边呢已经到90针了，那么我底下呢想到240针的时候呢，那肯定就要加针，加多少呢？就是你按一个前片来算啊，120针，120针，你减去这90针呢，还差30针。这30针呢，就从腋下这儿加出来，就是一边各加15针。我这个计算方法就是这么来的。觉得兜口的位置怎么量呢？我建议你这么量，从肩膀这儿哈，从肩膀这儿你量一下你自己想要的兜的高低，量好位置以后，你就开始织这兜。这底下这儿呢，大家看我这衣服还是有，因为外罩嘛，它有点开气儿，我这儿呢就留了一段距离，完了以后织了3针的上下针。3针的上下针就当边了。织到最后底下这儿的时候呢，换的细针，换的细针呢，因为我这儿不，你看这花型，你看它不都有一个上针的隔针吗？我换细针织平针的时候，就把这上针全给收没了，就等于是把上针全收没了。收没完以后呢，织了6行的这个平针，织完6行平针以后，反面就缝的。边相呼应，我也是按照这个方法织的，到这儿换的针，把这个上针呢都给收没了，6行完了缝合的，这样的边都是一样的啊，就是这么织的。这个领子里头这层边呢是横着织的啊，横着织呢就是顺着这个外边这个行数呢对应的行数，一行挑一针挑的。为什么这么挑呢？因为我这黄线细，用的针也细，所以说呢我就这样一行对一针挑。挑完以后呢，这个扣眼呢对应外边这扣眼织，织完以后呢，两边我拿线给它固定了一下，这样它那扣眼呢就固定了啊，不会跑了，就基本上就是这样的。这个边的缝合呢我已经教大家了啊，怎么缝合的，从这儿挑完针织到这儿进行缝合的。其实我这件衣服也有一些缺憾啊，因为我的每一件衣服都不是很完美的，上面也有缺憾，但是我怎么进行补救的呢？比如说我这件衣服，因为我当时就是为了试着织这个不织边织这个花型的领子，所以我没换针，没换针以后这领子稍微有点细，最后我怎么补救的这个呢？我从这里边这儿哈，顺着这领子这个边我勾了一圈，顺着这边给它勾了一圈，这样呢它勾的这个线呢它就有一点蹬劲儿啊，它就没有那么泄了，所以呢用这个方法进行补救的。所以我建议大家呢，就是织这个领子的时候，虽然你就不织那个螺纹织花型，但是呢还是换一个细点的针织，可能这个效果就更好啊。我为什么特别爱织这种基础款的外罩呢？我觉得就是基础款的毛衣它永远不会过时，就是你什么时候穿它都是应季的啊。最主要的它适合自己，所以呢我这衣服呢织完以后呢也有很多缺陷，希望大家呢也不见得非得按照我这个针数去织，你就按照这个方法。其实我给大家录这个织毛衣的视频呢，我的初衷呢是教大家怎么去织，告诉大家编织的方法，并不是说的让大家一针一线的去对照我这个织，那就没有创意了啊。为什么要叫手工毛衣呢？就是要有它的独特性。我也希望每个人织出自己。